第一款《死亡复苏三》延续了续作的海量僵尸，将玩家带到即将被轰炸的洛佩迪多去。玩家呢，一边要拿着自制武器轰炸僵尸之外呢，还要在时间之内逃出城市，不然就会被当成好歹僵尸被炸成灰烬了。不知道是不是都是卡社做的？我觉得剧情好像有那么一点像《BioShock》，你觉得嘞？由 Capcom 即将要推出的 Xbox One 独占游戏《死亡复苏三》在今年的美国E3电玩展上崭露头角，引起广大玩家疯狂讨论。而这次卡社温哥华工作室也释出一段幕后制作花絮的影片，让玩家们一窥末世僵尸的混乱世界。这次的剧情是衔接在前作《死亡复苏二》事件结束的十年后，玩家要扮演主角 Nick， 设法逃出被僵尸淹没的佩洛迪多市。若是无法在时间内逃走的话，城市将会被军队轰炸，整个铲平。虽然题材超级老梗，在《恶灵古堡三》时也有类似的剧情，但本作强调高自由度、开放大地图，玩家还可以组装出自己专属的毁灭性武器，还能驾驶高破坏力的载具在城镇里扫射，和以往沉重题材、补给短缺的僵尸游戏略有不同。后续的游戏报道，请继续锁定电玩宅速配喽。